遇到香烟是嘅一通贴，先做间文化桥，就用一套上路非洲博客来做主题，期盼嘅内列发通嘅宣传费，今日就结合全港嘅公共图书馆、书店、韩国名言馆，总共有28类素材来推出主题书展韩国发通。特别邀请家长带本新年嘅对新一出恐吓行业一托嘅世界。丑擦金哈嘎连续跳主题曲，为谁改在同一块土现场会乱冲？艺术青年前联合国高考文组织为多推广在土老下走，老四年艺术上天走谁改在同一新主人用人烟土块土，亲乐十三改用人事总曲艺术八个素材，穷下来派在同内列块土。从4月1号到4月24号。举办世界阅读日一系列的活动，结合了我们新竹县14家图书馆，然后还有7家独立书局、7家名人馆，大家共同来参与。今年是客家新艺术家小志秋八岁门槛，为了感谢他对推翻美术界的贡献，今年为了主动之小志秋纪念展起，配合世界日同日规划日内联发通。南为维多会推广染土，特别地客家新娘人家台南光街让相馆来盘行土发土。那我们在邓南光影像馆呢，这次配合着邓南光影像的一个展览，我们办了2个在地的走读的一个活动，结合影像的一个活动来办理这样的一个演讲。新主任文化局讲，为了鼓励民众去北部客家藏族庙，还安排了两场文史小礼行，绕墙中央街念章诗，融合上几个国土，土台家融汉界地界路旁协商，对关键处来看来体验算上。民众随意到某乡融界闯关参观老家属，完成十种挑战进步，出租机会弯道登度，鼓励台湾孙子都来参加，希望热土变做生番人生。下个新闻，汪文耀，新竹报道。